将饼饼零食扫进去。我的祖宗啊！里面堆了至少10万零食，喵的！三师兄家里有矿，还生气吗？三师兄一向还有2颗虎牙，黑皮帅哥，虎牙家里有矿，怪不得那么受女秀的欢迎。嘿嘿，我当然没有生气。嘿嘿，三师兄，以后有事尽情吩咐啊。呵呵，不指望你帮忙，你没心没肺多笑笑就行。没问题。你和二师兄先回仙羽峰，我去趟雪书峰。好嘞。江饼饼目送谢应南离开。二师兄，三师兄好有钱啊！应南的家里有好几座灵矿。啊，三师兄还真是家里有矿啊！别忘记答应我，半年内筑基后期。江饼饼脸上的笑戛然而止。文爵前辈，我想去趟拍卖会，给师傅和师兄买点礼物，你知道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吗？到时候拍东西帮帮我。有事求我就客客气气，没事的时候就叫我老家伙，还给师傅师兄买礼物。我帮了他这么多，也没见这个小骗子给我买点什么。小白眼狼一个。没什么需要注意的，拍卖会为了防止宝物获得者出去被劫，在入场的时候都会发黑斗篷，斗篷内有阵法，其他的人看不清你外貌，就连是男是女都分不清。你在说话的时候，声音传出斗篷前，经过阵法的时候也会改变声线。哇，好牛！我才筑基，不会被人盯上吧？就你那20万中品灵石能拍下来的东西，也没有人想抢。哦，拍卖会压轴的宝物，1000万灵石上不封顶。我什么时候能那么有钱啊？很难讲。请修石上缴1000中品灵石。天杀的！这个破斗篷要1000中品灵石，可想而知万宝楼有多赚。2楼1万中品灵石。行，忙活半天我还是小穷鬼。拍卖正式开始。第一件拍卖品是，这是琴瑟仙子所著新书《风流仙君俏魔尊》，现在拍下赠送最新番外《清雪仙君太玄真人贝德之恋》，起拍价5000中品灵石。我出8000。1万中品灵石，2万，4万中品灵石。江饼饼持续处于震惊的状态。修士活得久，枯燥漫长的生活总需要一点调味品，对吧？呵呵，啊，对对对。好，7万中品灵石成交。不就是同人文吗？秀屏幕博览群书，流连在各个网站看过的小说，肯定写的比情色仙子好。到时候我就取个笔名叫咸鱼仙子。擦擦你的口水。嘿嘿嘿嘿嘿。此乃金寒宗出品的如意锅，玄铁制作，内部刻画13道小阵法，3道7品大阵法。实修用此锅，事半功倍。起拍价5万中品灵石。这个东西好啊，二师兄那么喜欢做饭，买口锅送给他。5万1。哼，他们是在看是谁这么抠门啊？能省一点是一点嘛，你也知道我赚点钱不容易。这是第3件拍卖品，天华商玉秀阁精心制作的新品。这件法衣，瞧着通体是白色，先不说它内含18道防御阵，16道攻击阵法，让大家看个新奇的。江饼饼看到这件法衣就想到他师傅，觉得清雪仙君绝对会喜欢。天华商6万中品灵石，开拍。7万，7万1，9万，10万，11万中品灵石。江饼饼以11万的高价将天华商拍下。大师姐闭关，送大师姐的礼物可以先等等。3万8能给花孔雀买什么呢？你没忘记点什么？没忘什么呀？怎么啦？哦，无事。好好好。现在到了我们拍卖会的押宝环节，现在可不是价高者得，而是出价越快的人就越能拥有下面的宝物。事先说明哦，这些宝物是我们万宝楼偶然得来的，并不确定它是宝还是废，大家酌情喊价。确实有点意思啊，这就跟赌石一样，他
看眼光和运气。不管怎么样，拍卖会总归万宝楼最赚。这颗七彩灵兽蛋，我们万宝楼即使孵了100年，也未孵出什么，很有可能是稀世灵宠哦。拍卖价1万中品灵石，我要。结果就他一个人要。好，七彩灵兽蛋就归这位699号修士。被坑了。江冰冰安慰自己，没关系，反正是送给谢应南的。冤大头就冤大头吧，开心就好。现在押宝环节最后一个宝物，这是传说中的许愿灯，只要朝他说出愿望就能实现。定价2万中品灵石，开拍。我要。那可是许愿灯。焚觉无语。我就这么一会儿没开口，这小家伙都拍了些什么东西？你拍的这些东西都没有人要的。我不算人吗？大锅送给2师兄，烟花商送给师傅，七彩蛋送给3师兄。焚觉前辈，许愿灯送给你呀。送我的？唉，没白教你那么多东西，小家伙。今天算是长见识了，功法秘籍那么值钱，怪不得秘境开放的时候，修士们在里面争得头破血流，非死即伤的。修士都崇尚实力，一本好的功法能让你修为进阶更快。你放心，我也会好好修炼的。清雪仙君坐在主座，清冷的俊脸面无表情。文玉昭和谢应南不敢讲话。看来师傅心情还是不咋样呀。小师妹怎么才回来？师兄等一下。又做什么妖呢？才不是作妖呢。师傅，这是饼饼送给你的礼物。这件法衣很好看，仙人才会穿。师傅穿上以后，全剑宗最帅的就是你。筑基期能买到什么好东西？这样啊，天华纱，玉秀阁的天华纱。阳光下面会有淡淡的光晕，可美啦。师傅的乖徒啊！小扁，真是为师的好徒弟。2师兄，这是饼饼送给你的如意锅，里面有3个阵法，可以自动控制炒菜的温度，就不用你辛苦烧火了。小阵法还能保温呢。那我就用如意锅给小师妹多做好吃的。嘿嘿。啊，怎么没看到我的礼物啊？小傻子，我的呢？那这是送你的灵兽蛋。这是什么杂交品种？7种颜色。凑齐7种颜色，能召唤出很厉害的灵兽。3师兄，相信我，你不亏的。谢应南无语。信你个鬼！你说它有什么用啊？它是许愿灯啊，你说能有什么用？许愿灯就是能许愿呗。行，那你许。这是万宝楼卖货的噱头，它还真能让你愿望成真啊。江炳炳哦了一声，他双手合十，闭上双眼。灯神，灯神，赐我1亿圣品灵石吧！寂静，死一般的寂静。断了，也许是方法不对，不能许就不许，反正有你在。哦，你就是我的许愿灯呀！我请教你的问题你都会。既然真没用，那你就在这里做个美丽的废物吧。唉，睡觉去了。突然，砰的一声，从浓烟里窜出一个白发老头。江炳炳被砰的那一声吓了一跳，什么鬼东西啊！吾乃钱来山老神仙，不是你将吾召唤出来的。钱来山老神仙，哈哈哈，真的能许愿？是我。小姑娘，你想许什么愿望？你会画符吗？老头摇头。那你会炼丹吗？老头再摇头。你会阵法吗？老头接着摇头。那你有钱吗？没有。阿拉丁神灯变成了钱来山老灯，端出来个灯神啥也不会，啥用没有。能7天无理由退货不？抱歉，老修士，我们不支持退货。这个小姑娘的眼神好危险啊！
我确实来自钱来山，100年前被人加害，临时躲进这个灯里面，所以保住一命。我也不是完全没用。哦，老夫有一张千娇百媚阁豪华终身免费券，你要吗，小姑娘？江炳炳疑惑，千娇百媚阁是什么？修真界著名的风月场所。著名风月场所？你是会听重点的，这个券对你来说没什么用。后面3个字还没说出来。那你把券给我吧。焚觉愣住，这小丫头还真不客气啊。这个丫头啊，不是老夫不给你，你看我现在这样，身上放不了任何东西啊。刚刚和你说的免费券，在我钱来山的洞府。老头戳了一下自己只有虚影的身体。所以你想要的话，就得去我的洞府拿。不过老夫看你也就筑基期，老夫的洞府金丹境修士才能试着闯一闯。你现在太弱了。哦，这样啊，也就是说，你还是个没什么用的小老头喽。得，老夫还是很有用的。比如，你不是想赚钱吗？我有办法让你赚钱，很多很多钱。你可知道我是谁？你是钱来山老登。我乃钱来山之主，列曲境大能，你可以叫我黄老。哦，黄老，你说赚钱怎么赚呀？钱来山你没听过也正常，羞花仙子你总知道吧？羞花仙子？拍卖会有本血魔教圣女和乌鸦掌门的书，最终卖出20万上品灵石。这本书就是羞花仙子所著。原来是这个羞花仙子，你是他爷爷？什么爷爷？老夫就是羞花仙子。啥？太炸裂了！被那么多修士追捧，有肉麻缠绵的恋爱小说，居然是个老大爷写的。修真界的人知道真相会是什么反应？老夫指导你写作，写完之后呢，你以老夫的名号将小说放到万宝楼寄卖，成为千万富翁，不就是弹指一挥间的事情？这个想法不错，江炳炳狠狠心动了。老夫只求你一件事，你金丹境以后去趟钱来山，帮我拿样东西。好嘞，那我不影响你休息了。不怕有诈？现在是他有求于我。可以啊，这小丫头天赋高，脑子也好使。这个小骗子受得了炼体的苦吗？焚觉有些怀疑。丫头，快起床赚钱修炼了。这小老头做什么妖呢？你不想赚钱了？早起的鸟儿有虫吃。早起的虫子被鸟吃，以后不许吵我睡觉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你这小丫头也忒狠，真是怕了你了。嘿嘿，我有起床气。焚觉前辈，我是不是要断铁了？修真界第一的风月场所哎，说不定里面有貌美勾人的狐妖魅魔，还有8块腹肌的魔修妖修，我一定要去见识见识。江炳炳想的这些，焚觉自然不知道。我口出一张丹方，你去找人炼2瓶丹药，还有买这些灵草做药浴。还有其他的吗？千间兽的肉和骨头都准备些，我方才说的这些万宝楼都有，你可以传声过去问问。好嘞。哦，对了，黄老的灵石能从许愿灯出来，那你可以从我识海里出来吗？什么？算了，没事。他是想让我的神识出血，倒也不是不行。哎，这还是剑宗吗？一本正经的宗门，怎么养出这么奇奇怪怪的小丫头？骑的是什么玩意儿？臭不拉几的！切，小饼，
这是麻师伯新研发的蔬菜坐骑。我给它取名为葱丫，你也可以叫它一飞冲天，是不是很拽？好，一飞冲天。麻师伯后继有人啊。小饼，你上我的坐骑吧。不用啊，师姐，我这个飞得很快，追得上你。师妹别怕，肯定是谢师兄丹炉又炸了。哟，还这么淡定，这得炸多少次才能让诸葛铁男这么淡定？师姐，我的丹药能放心交给他吗？放心，师妹，谢师兄不作死不会有问题。估计他又在研究古怪的丹药了。诸葛师妹，你怎么来了？小饼断体需要点丹药，师兄你有时间帮忙弄一下呗。江饼饼，那个仙玉峰的小傻子。是的，没错，我就是仙玉峰的。师兄能炼这2种丹药吗？啊，材料我都准备好了。江师妹这丹方是哪来的？师傅给的。固元丹和壮骨丹还能用这些材料，不错。师妹你下午来取就行。好的，谢谢师兄。这月影花送给谢师兄。谢师兄，你刚才又在炼什么丹啊？把丹炉都给炸了。我就想研究个草莓味的辟谷丹，结果少放了点东西，就炸了。他坐进浴桶，闭上眼睛，运转功法。疼，实在太疼了。药草生效，江饼饼的皮肤好像被灼烧一样的疼。操场跑100圈都没这么疼，浑身的肉要裂开了一样。本爵前辈，请指示。你先服用1颗固元丹和1颗壮骨丹，然后去找一个又大又深的玄铁盆，里面放满千金兽的肉。好的，没问题。然后呢？然后你端着盆绕仙玉峰跑10圈。江饼饼满脸不可置信，此时的沉默代表一切。我耳朵没坏掉吧？仙玉峰跑10圈。这位天才剑修焚诀前辈，您知不知道仙玉峰它是一座山峰啊？我自然知道，剑宗弟子断体都是绑着千金坠跑几10圈。不愧是剑修，这么残暴。行，不就是让仙玉峰跑10圈吗？别人能行，我有啥不行的？我现在可是体内拥有灵气的修士，不是手无缚鸡之类的普通人。小丫头，你这是要干嘛？断体啊！炼体？你盆里放的可是千金兽的骨头，千金兽的血肉比玄铁都沉，你要抱着它炼体？你是这个？黄老竖起大拇指。狠人，你比狠人还狠。我是狼人，比狠人多一点。怎么会有人喜欢讲这么冷的笑话？将灵气运转至手臂和掌心，将灵力灌于小腿和双足。OK， 没问题。救命啊！不对，根本停不下来啊！文爵前辈，我怎么降速度了？不得不说，看他吃兵还挺有意思的。谁让这个小骗子平时精灵古怪的很，不能占他一点便宜。不用降低。啊？有没有搞错了？这样真的不会出问题吗？你吃过固元丹，固元丹的效用发挥能稳固你的气血和五脏六腑，壮骨丹不会让你在这么高的速度下损害你的筋骨，所以尽情奔跑吧。本爵，你故意的！气急败坏就开始大逆不道了，以后乖乖叫前辈。我还有个问题。你们好饿了，可以吃里面的肉吗？你想吃的话也不是不行。好嘞。小师妹，原来你炖千金兽的肉是干这个的。怎么个事儿？你们做什么连为师都不知道？来人给为师解惑。小师妹该不会是在断体吧？断体？断体不都是在小腿绑千斤坠，爆盆肉是什么说法？
小傻子有啥做不出来的？应南，师傅我错了，是小师妹，小师妹。师傅，你们回去睡觉啊，跟着我干嘛？我们都是想回去睡，你这一嗓子鬼哭狼嚎似的，别说我们3个，你看风里面的灵兽都不得安生。那你们忍忍。幸好有壮骨丹，不然我就废了。怪徒弟，你是真的饿了，什么都吃得下，1000斤兽的肉都吃，那玩意儿还不如辟谷丹有味道。师傅，你让仙玉风跑10圈试试，到时候什么都吃得下了。我还没老呢。哎呦，真是走了个小丫头，回来吃小乌龟。去烧水，泡一个时辰药浴。救命！洗了算了。这还是那个看起来就好吃懒做的小丫头？惨无人道的炼体训练，这么个修炼进度，是想100岁就飞升啊！经脉比断体前粗了些，不知道是不是错觉？不是错觉，当你的经脉足够宽，吸收灵力的速度就越快，身体容纳的灵力也就越多。修士不论怎么修炼，说到底都是灵力和灵根有关，灵力服务于灵根。你表面看起来是最没用的武灵根，其实是混沌灵根。哇，我听起来好厉害啊！不是听起来，是确实厉害。混沌灵根1000年难见，现在你还没有结丹，也不宜说太多。既然休息完，就继续断体吧。我跑了1晚上，药浴的时候在修炼，刚刚也在修炼。你现在让我继续去断体？也对，那你就休息2个时辰再跑。他话音刚落，江冰冰倒头就睡。得抓紧时间，1秒都不能浪费。明日你去找林寒川。找凌师兄干嘛？让他持剑杀你，然后你躲他的剑招。仙玉峰的人太过溺爱你，他们舍不得下狠手。还想不想赚钱了？你看你一个字也没写。知道了，今天就让你看看什么叫比神在世。江冰冰跑到书桌前，埋头奋笔疾书。难不成真收了个有天赋的关门弟子？嘿嘿，保证畅销。真的假的？怎么样，是不是文笔俱佳，潸然泪下，感动修真界？呸，写的什么垃圾？啥意思啊？我不能做隐藏大大了？你看看你写的什么玩意儿！扶风仙君张开他的血盆大口，咬住魔尊红乎乎的唇瓣，魔尊发出啊的一声鬼叫，2个人在月亮下面这样那样，此处省略2000字，请大家自动脑补。你写的这是啥？你告诉我。难道不好吗？你还好意思笑？请问你这段描写的是一个什么样的场面？当然是禁欲仙君和邪魅魔尊情不自禁，在漆黑美丽的夜晚互生情愫，然后发生不可描述的事情呀。好呀，原来你写的是这意思呀！我还以为你写的是扶风仙君坠入魔道，一口咬死魔尊，魔尊发出凄厉鬼叫，嘿嘿，还真被咬死了。还能这么理解？这么糟糕吗？看来我没有写手的天赋了。你知道就好。那说起来，你也就没什么用了，倒不如把许愿灯扔到乌鸡峰和山上的鸡鸭大鹅一起生活，怎么样？小丫头这个笑还怪让人害怕的。我有用，真有用。既然你写的不行，老夫亲自上阵。放心，10天就能写完，你就等着发财吧。好，信你一次。要是修真界的人知道，他们所喜欢的虐恋情深的爱情故事，是一个猥琐的老大爷在灯里面写出来的，不知道是何感想。休假的一天，江炳炳在院子里晒太阳睡大觉。徒儿们，你们的小师妹最近修炼勤快的有点吓人。追求更高的境界是修士本能，小师妹以前不能引气入体，没办法修炼，
现在他和我们并无不同，修炼也正常，不过格外刻苦也是真的。难道是想变得强大，保护我们？他个小傻子，没心没肺，还能想这些？小师妹现在没那么傻了，她只是比较单纯好骗。二师兄，你这么了解小师妹，你直接替师傅去问她，我们还坐这儿猜什么？小饼该不会有喜欢的人了吧？温玉昭和谢佑南不可置信。怎么可能？阿正在闭大关，不然同为女孩子，还能让他去问问小饼？你们两个没用的家伙，谁能扮成女孩子去套话？男扮女装，坚决不行。师傅，清河师姐叫我有事儿，溜了溜了。忽然想起来灶台还炖着老鸭汤，师傅，我先走了。哎，阿正，为师想你了。你两个师弟忒不靠谱。小师妹，师傅说你有喜欢的人了。师傅，你这个想象力不要太丰富好吧？为师没说，是你三师兄说的。我就知道，师傅品性高洁，怎么会想这些有的没的？三师兄，你真无聊。我最近这么努力，单纯的是想修炼，没有其他想法。我也是筑基期的修士啊，向往更高的境界多正常。其实我是被迫的，谁让我答应分诀了？那小饼，你有什么需要的，尽管和师傅师兄们说。知道了。师傅师姐师兄们对他的好，江炳炳都记在心里。天色这么晚，江师妹可是有事？嘿嘿，想找凌师兄帮个忙。什么忙？我最近锻体差不多，可师傅说还是没有最大化的激发身体潜能，所以我想拜托凌师兄持剑追杀，锻炼我对敌能力。你确定？我确定。好，明日卯时无极峰见。那里是宗门养殖的地方，几乎没有修士过去，而且最复杂和陡峭的山路都在无极峰。行，那就无极峰。不就是掉过无极峰的化粪池吗？我去那么长时间，我早就忘了，一点都不在乎。忘了一件事情了。什么？你还没有本命灵剑，一会儿和林寒川过招，你只能用普通灵剑。你喜欢什么样的剑？软剑。没事的时候缠在腰间，有事的时候唰的一下抽出来，简直不要太帅。江师妹，你跑啊！什么？这么快步入正题？江炳炳的进步让凌寒川讶异，从刚开始只能被他追得慌不择路逃跑，现在已经可以持剑反击那么2招了。凌师兄，何事？你现在变得很厉害，就像你手里的咒剑一样。没想到师妹筑基期，竟然连这些都能看出来，莫不是天生的剑者？结束。说着，重剑斩向江炳炳，磅礴的剑气将他击飞出去。吃一个固元丹。师妹，没事吧？师兄，再来！你是什么东西？你又是什么东西？这不就是麻灰的魔修老爹？天助我也！我想了好久这事该怎么解决，现在这魔修贴脸送上门了。凌师兄，有魔修啊！魔修？他二话不说冲上去，和魔修打得不分上下。江炳炳掏出一张符箓，默念口诀，在地面画了一个简单的阵法。清雪仙君出现在此处，清雪仙君懵了。师傅，这是魔修，你快上！师傅好歹是半步化身，虽然是他自封的，那也是元婴大圆满。我捉个元婴中期的魔修还不是手到擒来？果然不出几回合，魔修就被清雪仙君和凌寒川制服。我押着他去找掌门，你把小饼送回仙羽峰。师傅，这个魔修太坏了，都把我打吐血了的，记得多多照顾。为师知道，敢伤我小徒弟，必然让他生不如死。3个月后，天绝秘境开启，你我一起强上加强。天绝老祖的洞府。再过不久，消息传开，必然很多高手蜂拥而至。那是自然，天绝老祖可是差一点就飞升的人，
更何况是9品的炼气师。你我一起强上加强。林兄，你什么时候有女儿了？6。这是江师妹心血师叔的小徒弟。江师妹误会，叶师弟这个人从不出门，只知道待在洞里研究阵法。哇，原来是个科技宅男。原来是江师妹，抱歉，林兄记得3个月后的秘境，我先走了。叶师弟心里只有千奇百怪的上古大阵，其余什么东西都进不了他的法眼。前不久宗门大比，我从他身边擦肩而过都没认出来，师妹你不要介意。当然没关系啦。天绝秘境你得去。刘师兄他们快到元婴境都要找队友伙伴，我一个筑基中期的小马龙，兴趣不是送人头送快递吗？天明老祖原名鬼叔子，是9品炼气大师。他身死道消前铸出一把叫金兰的软剑，此剑可斩山河，威力巨大。你不是喜欢软剑吗？那这个热闹你是非错不可了。你能在秘境里现身？没错。你为何语气这么确定？我们第一次见面是在剑冢，上次问你可否现身，你没有一口答应，也没有拒绝，那就说明在外面即便可以现身，也会麻烦一些。这次明知我才筑基，和那些金丹境的修士不能比，你又怕我错过金兰这把好剑，所以执意让我进天绝秘境，就是因为你能在秘境里现身，帮我取得金兰。聪明。我本来就很聪明的。昨天抓的那个魔修，让人火大。师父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昨天多亏小丙才抓住那个魔修，他和韩川在乌崎峰修炼，碰到一个受伤的魔修，我和韩川将人抓住，将魔修送到掌门那边，让太玄使了点小手段。亏那家伙还是个魔域小头目，经不住审讯拷打，全交代了。马辉是他的种，不是你们马师伯的。有必要这么夸张？什么？你的演技可没有你2个师兄好啊。我的演技顶呱呱好吧？哎，你别让我分神。行，你继续。你们马师伯原本有个道侣，2人因为误会各奔东西。几年后，那女子晋升失败，知道自己不久于人世，就抱了个孩子过来，说是你马师伯的儿子。马师伯对那女子有情，自然答应好生抚养，却不曾想，那女子和他分开后，竟然和魔修在一起了。狗血，好大一滩狗血！一夜之间，他爱的女子不爱他，他养的儿子是别人的结晶，惨，太惨了。马师伯现在如何了？他恨不得杀了马辉，偏偏又下不去手，决定回真修峰闭关。这件事全由掌门定夺处理。毕竟当亲儿子似的疼了几10年，这种复杂的情感也正常。师父，每个宗门都会有很多魔修潜伏进来吗？魔域也有很多我们仙门的人。早些年签订井水不犯河水的契约，但谁也不信谁。虽说一直都有暗暗较劲，却不像今年这么频繁。为师觉得魔域要有大动作。可不是嘛，您的眼前不就有2位？我那温柔的2师兄，开朗的3师兄，背后的来历没一个简单的。应南可是身体不适，今日怎么这么安静？没有啊，师父，我在想一会儿是约雪书峰的师姐，还是约灵气峰的师妹，这就没听你说什么。你就不能好好修炼，整天流连花丛？你大师姐出关必定元婴境，你和玉照还是金丹，就不怕哪天小丙也超过你们？就是。魔鬼大逃杀第7天。疼！师妹，忍忍。都怪那个天杀的林寒川小子。师父，不怪灵师兄的。师父，这样也好，总不能咱一直护着小师妹护一辈子，让她在宗门里面吃点苦头，总比到外面被人欺负，缺胳膊少腿，又被人取了性命强。我怀疑花孔雀在咒我。谁说不能护一辈子了？是，咱能护一辈子。问题是小师妹是人啊，有人她就有自己的事情要做，我们总不能把她关起来，在眼皮子底下也有照看不到的地方。
之前在无极峰不就出过事吗？师傅，我一点都不疼，我现在还能举起一头牛呢。师尊，是徒弟口快，您罚我吧。不是，应南你说的也对，里面有灵药峰特制的丹药，还有许多天材地宝。啊，师傅，你那么抠门，怎么把好东西都给我了？看起来跟交代后事似的。你三师兄的话提醒了我也是时候闭关重启化神境了。可如今有小徒弟要保护，还是要更强大才行。时间一点点过去，越来越接近天绝秘境开启的时间。这天，江炳炳照例要去乌鸡峰的时候，凌寒川传音过来：“师妹，有事外出，你好好修炼，我回来检查。”你现在有多少灵石？有70万上品灵石。买一颗改头换面丹。改头换面丹，这名字还真是通俗易懂。我现在就去买。一颗改头换面丹要50万上品灵石，明抢啊！怎么这么贵？怪不得修真界最有钱的就是那些丹修、气修、阵修。进秘境你会拿到很多好东西，不用心疼这点钱。我知道。那你还一副小苦瓜的样子。唉，甭想通，我就是掏钱的一瞬间非常的肉疼。小丫头，你要去哪儿啊？带上我呗。不带。我好歹也替你赚了几十万灵石，别这么绝情啊！你带上老夫，老夫用处很大的。你现在自保都难。我走了，你留下来看门写小说吧。带着呢。那你发话，我就勉强带上吧。去天绝秘境这件事不能被发现，本爵设了禁制，没人能闯进去。江炳炳又放了流影珠，以假乱真。现在的江炳炳就是一个长相清秀的普通少女，本爵不知道用了什么办法，让她境界看起来是金丹大圆满。秘境一开就要表演下饺子了。人多也没事，你现在的境界，没有人敢主动惹你。如果有的话，那肯定是傻子。这个地方老子占了，滚开！江炳炳疑惑，不是说没人敢主动招惹我吗？或许他就是个傻子，你不觉得吗？我信你个鬼！也是金丹大圆满，怪不得敢来挑衅我。聋了，再不走，老子吹！我操，什么东西这么臭？没错，江炳炳让臭臭散发了那么一点点迷人的味道。那臭味是你身上散发的？江炳炳不说话，脸上依旧挂着友好和善的微笑。怎么看都有点瘆人啊！神经病啊！你唬人真有一手啊！那必须的。他敢挑衅同境界的修士，但他不敢挑衅同境界的神经病啊！毕竟待会要进秘境，在这里就和一个神经病杠上，那不是得不偿失吗？你们看到了吗？那位就是剑宗的凌寒川。半步元婴，他进去咱俩有的玩吗？半步元婴的何止他呀？你看那边摆着一张臭脸的蓝裳女子，是梵音宗的屈妙竹，也是半步元婴。梵音宗怎么没听过？以前就是个不起眼的宗门，也不知道怎么培养出屈妙竹这样的天才。长得甚是好看，青龙挂的屈妙竹，名字也好听，不过确实摆着一张臭脸。此女不简单。怎么说？她的识海里也住了人。他识海里的人比你厉害吗？那自然不可能的。唉，每次进秘境都要经历这么个环节。抬眼就看见前面站了个人，你说巧不巧？站在前方手里拿了一株灵草的人就是屈妙竹。道友，这个送你。屈妙竹神色淡淡的将灵草丢给江炳炳，不等江炳炳开口，对方足尖一点，立马朝右边的小路飞走了。江炳炳不解，他环顾四周，地上躺了2个修士，都被软鞭勒死。不好，追上他，好东西肯定全让他拿了。好你个屈妙竹，玩的一手栽赃嫁祸，我呸！大家快冲，好东西都让他拿走了，杀了他，快杀了他！我能借你修为，不过只有1炷香时间，你可愿应战？ 1炷香，足够了。
你借我。江炳炳正好想试试近期的修炼成果，既然这3人撞上门了，就别怪他不客气。这就是金丹境的感觉吗？不跑了。江炳炳拔出背后长剑。哼，金丹大圆满也不该这么狂妄。我们有3人，更何况还有一位兄弟是金丹后期。要怪就怪你没有同伴，受死吧！3人张牙舞爪地朝江炳炳冲过来。江炳炳只有1炷香的时间，他直接攻向金丹后期那位仁兄，眉间是滔天的杀意和剑者的战意。这一剑的剑气和杀意，惊了敌人，也惊到了江炳炳自己。我去，我这么强！林寒川是这一辈数1数2的剑道高手，你在他压制修为的情况下，已经能和他不相上下。这些喽啰不用放在眼里。这个看起来普通的女修，竟然能一剑杀死他们当中最厉害的人。2人对视一眼，同时往相反的方向逃命。江炳炳走过去，低头看着被他一剑穿喉而亡的修士。此刻他的内心并不平静，这是他第1次杀人，第1次见血。倒是那位把灵草丢给他的曲妙竹，真是令他不爽。有的是机会，再碰到你也坑他一把。不只是坑他，我要狠狠教他做人。小家伙很记仇啊。哼，很好，非常好。我本人也是一个极其记仇的人。穷鬼一个，怪不得拼了命的想杀我，原来就这么点家产。估计是个小宗门的修士。你看他外貌接近中年，才金丹后期，说明天赋一般，身上没有钱也很正常。你想走哪条路？当然是跟着屈大美人走喽。我靠，这个大殿是个灵气。灵气？对，一看就是天阶灵气，不愧是天绝老祖的秘境，到处都是好东西呀。黄老怕给江炳炳带来不便，就没有现身，只是在灯里和他说话。这玩意儿拿去拍卖，应该能赚不少灵石吧？那是肯定的，上千万灵石是有的。小丫头，你要进去的话，里面肯定有不少修士，可得小心。知道。从里面冲出来一群人，那群人追着一个白衣修士喊打喊杀。借过，借过！不是，这位大兄弟，拉我干嘛呀？那群人追的是你吧？不好意思，我如果不拉你，你要被踩扁了。我叫苏荷，多谢姑娘相救，不知道怎么称呼啊？哦，你叫我小绝就行。小绝，今日多谢你啊。等等，每句话末尾波浪号一样的语气，再加上这个名字，苏荷，苏清河，这该不会是我苏师姐吧？怎么变成男人了？这也太匪夷所思了。也许是他吃了改头换面丹，相貌偏男性化，所以直接女扮男装。你在大殿拿了什么，引起那么多人追杀？我拿了这个。这是什么？这是天绝老祖的手记，不过并非记录炼气的，而是记录日常生活琐碎什么的。拿人家日记本啊！这人好怪哦。他们不知道里面是这些，都以为记录的是炼气方法。那你给他们看一眼不就好了？你差点被人追杀死掉哎！不行，让他们知道是没用的东西会毁了他。这手记对我来说很重要。难不成苏师姐和天绝老祖有啥关系？算了，也不关我事。行吧，那我们就此别过。哎，小绝，进门左手边第13道殿门，书架里面有机关，里面有好东西，这是对你救命之恩的答谢。好的，多谢。还有这种好事？小丫头，你不怕他骗你？我师父说过，苏师姐和他师父秦觉一一样，为人至纯至善，绝不会耍心机，同时也是有恩必报的人。他师父是秦觉义。怎么啦？哎，秦觉义倒也是个人物。挖孔雀，这家伙什么时候进来的？滚！这小子在外面这么拽，非常果断，扭头就走。丫头，你跑得够快呀！不然呢？
江炳炳从储物袋拿出一张隐匿符，不能硬碰硬，也没说不能尾随啊。哎呀，小丫头，你可真鸡贼！小丫头，你怎么知道机关是最上面的画卷？只有那个地方的卷轴方向不同，还有褶皱，一看就知道被人动过呀。嘿，你这个小丫头，我就是考考你，怎么听你口气觉得我奇蠢如猪啊？哦，我没有。谢应南气定神闲地坐在中间的石台之上，他手里握着一卷书。这是在看什么呀？合欢媚术。媚术？修真界最厉害的媚术就是云清送你那一份。合欢媚术仅次于白狐媚术。合欢宗听过吗？不用我说你也知道吧。你三师兄背后的身份并不简单，总归不是仙门中人。他想拿走合欢媚术，情理之中。我三师兄8成是魔域的人，看他容貌气质和天赋，在魔域地位肯定不低。不知道我2师兄的真实身份又是什么？哦，这些不急，真相总会来的。你还是想一想怎么逃过你三师兄的追杀吧。是谁？分爵，分爵，分爵！江炳炳叫了几次分爵，他没有吭声。他知道对方是在锻炼他，这次不会插手了。嗨，好巧啊！是你？这你滚出去，你又滚回来了，那就受死吧！没想到谢应南二话不说，直接拔剑朝他脑袋劈了过来。这一大家子都是狠，老夫看不懂，看不懂喽！你知道我在杀你吗？我知道啊。那你他妈还往里跑？等！你要是再过来，我就把他撕了！怎么往南的本秘籍了？总感觉我和谢玉芬那个小傻子相处久了以后，自己脑子也不好使了。你可以试试，是你先撕了他，还是我先撕了你？妈耶，挖孔雀在外面这么吓人！拿去拿去，别来追我了！我去，你把老子当狗呢？你扔出去我就捡，这里只有2个人，杀了你，秘籍照样是我的。万影移形，缩地成寸，我飞！挖孔雀下手好狠。你要不要先抬抬头？咋了？好多人啊！江炳炳面前站了好多人，有凌寒川、叶奇道、曲妙竹，还有2个穿金戴银九霄宗的修士。这几个人明显打得正酣，听到江炳炳这边的动静，都停下攻势看了过来。那个，你们继续，我这是路过的。是你？你命真大，居然没死。可不是嘛，还要谢谢屈大美人让我发了波小财。最中间那把剑是不是金兰？没错。他此次进秘境就是为了金兰，没想到传送阵恰好把他扔到这里。一会儿借我灵力 ，OK？ 你尽管冲，不过还是那句话，只有1炷香时间。好，我知道。朋友们，千万要小心曲妙竹，石海里面多了个老妖怪。你们别听他瞎说，这个女子莫名其妙出现，不是更可疑吗？梵音宗不过是个小宗门，资源有限，石海里没老妖怪，你怎么年纪轻轻就半步元婴的？这位道友是剑宗大师兄，也才刚刚半步元婴。领道友，不如我们结盟，先攻曲妙主如何？林兄，我没脑子，全听你的。林道友，方才在妖兽森林，我可是帮了你的。你只是在妖兽快死的时候没有趁火打劫，我同意你们的建议。敢对我们凌师兄用美人计，也不打听打听我们凌师兄是多直的钢铁直男。你们不能听他的一面之词，待会儿我们打起来，占便宜的肯定是他。你看我伤得这么严重，怎么在你们手底下占便宜？道友是个好人，不知道你怎么称呼，归属于何门何派？叫我小绝就行，天生的大善人，没门没派，散修一个。善良的姑娘，多谢。那边凌寒川率先出手，一群人噼里啪啦打了起来。半个时辰后，这群人还在打。1个时辰后，江炳炳疗伤结束，居然还在打。
道友们，我说的没错吧？现在他识海里的老妖怪还在给他供应灵力。哎，不知道你识海里那位能不能现身帮你啊？